今天呢，我们要买的车款的车子没有受到这么的特别，但是那个车主很特别曾经在我们的中立地区非常的有名地方的尬淘之一去现场看一下吧 ，Go。OK， 我们已经到了，你看这里的房子感觉挺漂亮的对啊。等下给你揭晓一下是哪位车主呢？可以帮他看一下吗？对，我稍微看一下好不好？你先看，我先接个电话。你先忙。喂。哇，这大机的呢，这不是棒球棍这种塑胶棍。这塑胶条对啊。老样子，我们先来看车况吧。龙哥，那我就自己来先看吧。先你看。OK。车有点脏，很久没洗。没事。其实我们用手机看车有没有是非常不正确的，但是没事，车子那么漂亮，不是注意下螺丝点就好。龙哥，我猜一下这个。超紧，这是没有去动过。你们会装吗？好，我装。那这个的话，就基本的 ANG， 对，如果有选配的话，这边会有一些按钮，这边是没有，就基本的 ANG， 柏林小天窗，算是 ANG 的标配吧。OK， 然后像E300这颗引擎的话呢，那就是会有一个通病，但是它是比较常发生在于14、15年款的，他们通病就是第一缸容易就是炸缸，比如说14、15的话也算是通病但是16的有没有可能发生？有。我曾经有遇过类似的案例，就是一台16的一样E300，它一样是第一缸炸缸。如果你单纯只换第一缸故障那一缸，你可能修到好的金额是4万块到5万块。那未来有没有可能会发生类似问题？我跟你讲，还是会有遇到的机会如果说我要完整的改良这个问题的话，很简单，我们就是换成锻造的活塞就好，就是整组把它换掉。金额的话，差不多是落在10万块左右吧。对但是我们也不可能是因为说E300这种车子16年的。曾经有类似车款发生过这种通病，拿去跟客人做杀价，这个有点说不过去。对了对，这你们知道了知道。对，这个东西是比较不好的。网上说退档，就是要超车的时候退档，提高它的转速，就比较容易不会炸开。我个人觉得没有一定是你会遇到还是会遇到我就觉得这就运气吧，运气问题。之前有人说在高速公路就是习惯用手自排模式，然后转速不要从低转。用高扭力慢慢拉到高转速，所以要控制转速退档，让它保持高转速，不要让它低扭力去控制它，对吧？对。但是还是有人遇到对这东西这真的是运气我不会讲说，因为不是每一台车都有中，对，像16年的它是有改良过，但是会不会有车子一样有中，一样会有，但是概率比较少，概率比14年15的还要来得低很多，对，这样比较常见的是14跟15，像C300干好多台吧。是在看有没有3台嘛？这个是在看有没有1台嘛？概率的。对那它跟柴油门有关系吗？柴油门我是觉得一定有关系但是主要我们后面研究出来了，主要都是以改晶片炸掉的概率最高。当初这颗引擎它的活塞的设计就没有到那么的优良，能够完全的根治的话呢，就是换锻造活塞，就把它原厂的不足的地方去做个改良就好。对，这样你们了解了吗？了解了。OK， 下模软盖。车子好好正常就好，你不要去调卡声去改晶片，对，你只会减少引擎的寿命的。对，像有人说写1阶可不可以？我说实在的，看车种，如果福斯车系的话 ，DSG 变速箱，你写1阶，我个人觉得会好。那我开奥迪也是会好。会好吗？减1阶就好，我个人觉得，这是我个人的一个想法。他开的是奥迪 A6，他开的也是一样E300。这两个年轻人他妈的开的车比我好，但是子哥有让我们赚钱。对像一般1阶啦，我们俗称 VAG 车系的话，1阶我是觉得可以写啦，就是可以写它比较省油嘛，反应比较好一点嘛，因为它是属于双离合变速箱 DSG 嘛。那宾士的话呢，写个1阶、2阶，我就比较不建议。如果你今天单纯是真的是我已经写下去了，你要把它改彻底一点，连锻造活塞一起给它换上去，
对吧？对这样就完全不会有人遇到这种问题，车子也可以变更快嘛，对开得也更安心嘛。花钱要买花整套，不要花半套，懂吗？就怕炸缸，就怕炸就怕炸缸缸而已。你写个2阶了不起，变3万块、4万块合理吧？3块再换一下，差不多吧？对啊， OK，龙哥，车子我们都看完了啦，大致上呢是没有什么的太大的问题点。然后你再来是选 P1 的嘛？对就是 P1 一般的 AMG 没有其他做任何选配。对，都没有。了解。那你在车里整个刚好看是跑7万多公里嘛？对，这样的。了解。你应该知道目前的E300，哥应该了解啊，现在行情是有调涨的，对吧？稍微有调涨，因为缺车了，这里人数也跑得不算多。今年这个也不是重点，重点就是说龙哥，车子你会有想卖多少钱165左右吧。？165左右。就是因为现在有调涨，所以我在想说要卖车但，是也没有调涨那么多啊。就是看差不多行情的价钱。对啊，我坦白讲，其实我们这台车子，我们可能买回去卖的金额，我只讲，对，我可能开价可能会落在169万这个附近，165万给你买，变成是我只有4万块的扣打利率是不够的，因为毕竟卖车出去，我们是需要负这个责任的。当然。对，然后也有店租开销嘛。对，还有员工还有什么？对，那肯定。这我懂啊，这我懂懂。所以价钱的话，应该就是可以商量一下了。哎，那你们吃过饭了吗？还没吧？还没。要不然我们边吃边讲好了。我刚好在店里帮忙，我们就边吃边聊。好啊 ，OK 啊，好不好 ？OK 啊。再想一下，搞不好你吃完会有不一样的想法。有可能，对不对？有可能。对，那好啊，那你就跟着我走了。好啊，那 OK， 那我就跟你走。OK， 谢了。又要蹭饭了，先蹭一个饭一下。走。我车停哪里？哦，停这里。如果今天这台车没买到也没关系啊，我们也是有赚。对，我们几个人，1、2、3、4，也赚个400块有。对，蹭个饭一下。你们都还没吃饭了啊？还没，刚好。阿瑞，你吃了吗？还没啊。走吧，跟他走呗。像71卡这种车，以去年的行情来讲，它确实是涨蛮多的。像如果说去年我们再买一台，可能就150出头万吧，去年的行情。你看现在我们在买，我的理想价是想要跟他买到158万。如果说以相较之下，去年我可能买一台150出头，到今年你看涨了6万块，扯不扯？现在是个我怎么讲，缺车乱象吧？要不然怎么可能二手车会涨价？什么都涨啊，什么都涨啊，房子也涨啊，唯独嘛，股票没涨，股票没涨，股票他妈的跌烂了，我的天啊！还有薪水没涨，对，薪水也没涨。子哥什么时候帮我们加薪水？对，直接开始114这样子有点骑虎难下。反正跟在我们旁边有没有？就每天的饭呢，知道吗？我们先吃饱，我们再来谈这个薪水的问题。先吃饱，你看哪有这样子的？看我还自己开车哎，多棒啊！走吧。OK， 来蹭饭，吃着看。来，你面前。这个是自己开的。对，家里开的。家里开的。开了22年。是22年。都在家里帮忙，没事的时候在家里帮忙。那看你们要吃什么，你们先点，我等下煮给你们吃。你等下煮给我们吃。我这做很久了呢。你会大厨哎？真的假的？对啊，你不要看我这样子，我是大厨哎。我只是没有参加那个中国厨艺学院的，好不好 ？OK， 你们先做，看他吃什么。好不好？感谢。我还有个皮蛋瘦肉粥。我也要加1。所以是3碗皮蛋瘦肉粥，一个什么虾仁，感恩，谢谢。怎么样？好吃。你说这家是你怎样？你从以前就吃到大？对啊，国高中吃到大的，真假？真的啊，因为我都会去隔壁看书啊。啊，你会看书哦？没有啦，我跟我爸说要看书，我打棒球。啊，你有没有去 NTV？ 以前我们那个年轻的时候，我们都很常带那个同学。下课有没有事？没事啊，还是走，我陪你，我请你看电影。以前最常用这招了，还有给我们那个盖子那个毯子有没有？我们是把。介绍一下他的料之类的，我们可以往美食吃播迈进。吃播可能比较不适合我。那你有看我那么瘦的吃播吗？哦，对哦，10分钟就播完了。但是我必须要讲，就是它的毛还是真的是好吃的，就是它的肉。
哦，谢谢。没。哦，你这个虾的很大只哎。有吗？你这是泰国虾对不对？没有啦，开玩笑。好吃的啦，我从小吃到大的。谢谢你啦，自己这个人大大包包。哦，很好吃哦谢刚看到虾菜，只用手拿可以吧？好脆哦，也可以，好吃。你全家？我全家啦。可以哦。会不会人家以为我们是在夜配那个？今天是来吃饭还是来收车？今天是来业配都有啦，都有骗吃的啦，主要。它配稀饭又是另一种味道。对啊，不会太咸啊，对啊刚刚好，蛮清爽的。哇，这么好，太有味了，这么好。谢谢。好来，谢谢。吃了没？凉拌赞，好吃哎，这拿来配酒刚刚好。哇，真的。我要不要问一下老板娘卖酒？上班时间不能喝酒。哦，完了，真的以为第一次出来玩了。还问？它是好好吃哦。真的好吃。我吃饭很屌，可以左右开弓，厉害吧？我会拿筷子。不会啊，看要怎么拿？超难。不用拿，因为我很懒得这样一直换。换手。是小时候练到是边吃，然后边右手吃饭，左手夹菜这样。我从小都是在那个乡下长大的，叫我反而去那种高档餐厅，一道菜慢慢上那种，我反而是吃不下去。我也是。超贵哦，吃完的时候没有感觉，你讲台北够北棒，喝夹吧，对不对？这样子我们一餐虽然是不用钱的，不一定。对，宝宝我们这餐5万块嘞。真的好吃，对他刚才送我们商团味道。送我们萨薯，吃完好，你吃完好吧，吃掉直接处理掉，不要浪费时间。有吃有喝哎。人家价钱难瞧啦，没事，先享受。啊，好喝，干杯啊！龙哥，那我们就来谈价钱呗，龙哥。吃饱喝足啦，这样吃的有饱吗？可以，很饱。所以价钱应该可以再好一点。哎呀，没有了，这不是最终的目的啊，只是说，大家吃饱了，心情愉快了，好啊，对，这样可能聊起天比较方便。我刚刚还讨论说，我们这场会不会吃到变成5万块的故事？没这么多了，应该不会那么扯了啊。没有了，差不多4万8而已。对，差不多4万8而已。好了，龙哥，我直接给你出，我觉得我想买的金额，因为像去年我们在买的话，差不多是落在152万左右。152。去年，因为有涨价嘛，龙哥你也知道。那我们的金额，我是想给你抓到158万。再加一点嘛。可是158听起来好像没有很顺。我都发嘛。可是168会更好哦。168听起来更好。对。你是站哪一边的？哦，没事，做太好吃了。哦，这个可以加分，对不对？有加分的。那还要吃什么？还要吃？没有，吃饱了。晚上可以带走啊，就是外带啊。宵夜可以吗？对，可以啊。没有啦，我等下打包给你。好，那我们就讲简单一点，因为讲真的，这种车也是蛮热门，这车也是跑少啊，跑少。我可以加一点给你买，但是也要让我自己有空间、有利润。当然。对啊，那我们就是只靠个一句话就好，就160万。160，对不对？对啊，因为160的话，也跟去年来比，我也加了82万。回来我再卖，我也是落在169万，可是我是还要担一些东西。所以像你刚才讲的人事开销，OK， 160应该是 OK 啦，就是加其他后面全部办到好。好，OK，这样是 OK 啊。对。那改天我等下回去跟你写一下。好 ，OK，没问题。那这里的话，我个人好奇，个人好奇，对你就是从以前就是一直在家里做这个粥，看你吃还蛮多的。对。如果我讲只是为了艺术，你应该不相信吧？会啊，有可能啊，有可能。就像王阳明这样子。对啊，有人是真的为了艺术啊。但我是一半一半。以前也是年轻不懂事啊，对，然后自己可能方向错误，对，我觉得走偏了，就像开车一样嘛。开偏了，甩尾还是要把它回正，还是要把它纠正，要把它反打嘛，不能去那。对，要不然一直失控就直接给你，就直接人生就去了。对，人生就去，所以刚好受到一些教训。前阵子才刚进修回来，判8年嘛，然后关了4年8个月，就是报了3次才回来。家人比较辛苦，对，主要是家人，你看妈妈年纪也不小，所以就想说回来之后，那不如就先回店里帮忙，扛这个责任，对，不要让家人担心，把自己的想法端正，走自己的路，对，
所以价钱这样子也可以再多一点。没有精心策划的，我只是把事实告诉你，想说这样有感动到你，有啦，有感动，所以没有加一点。没有，哦，没有。我还可以继续讲吗？不用，先别那么冲动。我突然滔滔不绝了，你知道吗？那我可能要从16岁开始讲。好，不然下次再听哈，下次再听。对。好，那原则上我们就像你讲的，160。对啊，160是直接可以买。OK。然后真的就是年轻人就是不要走偏了，不要走偏，因为到头来你还是要回来的，还是要走正，还是要回归嘛。还是要回归。对啊，你就绕了一圈，还是要回来。还是在原点。反正浪费了，像你是浪费4年多在里面进修，还是重新回来这个社会，辛苦。不会，感恩，谢谢。龙哥，这是龙哥，你看可以看到刺青都是龙，身上9条龙。九纹龙啊！我在里面就叫9纹龙，真的啊？很多人叫我9纹龙啊。那你应该不要叫周神，叫9龙冰室。这个马上就被人家砸掉了。好了，OK，感恩，好，谢谢。